世界万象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，观众朋友大家暗安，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黄平仁。今仔日咱来关心国会政治，国会会使讲今仔日开始放暑假，讲是法案拼火底，进展有真大。执政党讲拢是肉桶咧分治吧，咱选民就要目睭闭大蕊，详细来检查。今仔日好好来讨论。来，首先紹介現場的來賓，頭一位台師大政治所教授曲條雄，觀眾朋友、主持人大家好。那麼第二位，民進黨台北市市議員顏日芳，主持人好，大家好。那麼第三位資深媒體人顏敏紅，大家好。那麼另外呢，還有中國國民黨的金門縣的立委陳玉珍，馬上來到現場。首先，咱鬥陣來關心7月16號。立法院本會期最後一日，朝野的立委透明通過了法案，經過了幾落擺，這個表決大戰，這個會期總共通過了55個議案。不過，表決進程討論法案時陣，真濟部會首長攏請假無到位，嘛互拉北的這個立委呢真不滿。經過朝野幾下擺表決大戰，立法院這個會期在昨暗時11點50分結束。立法院長韓國瑜密切主持，要拼法案大清倉，總算結束。第18條，我們是3黨不過半，113位立法委員，幾乎有一半是新進的立委，難免會有碰撞磨合，我們也打架、吵架、拉扯，但是我們也有溫暖、團結、合作。新住民基本法在最後第3通過3讀，不過規工落來，針對解除人民組團大陸觀光的限制，甲刑法修正案等重要內容進行討論的時陣，包含交通部長、陸委會主委、甲法務部長攏無來，和特別立委是真不滿。就是這些部會首長請假的時候，我們的會議主席院長知不知道？看起來剛剛院長的表情是並不知道這個事情。各位首長都理當要來，因為對他的重要法案的預算很重要嘛。不來一定要給院長請個假，這是一定的。啊，你們要譴責他，我沒有意見。韓國瑜表示，這個會期總共通過55個議案，包含法律案40案、條約案3案、福利案2案，加其他議案10案。4大內容包含保障人民權益、客觀再生醫療、加強詐騙危害甲防治詐欺犯罪危害、強化保護海洋生態甲維護軍人甲勞工。行政長杜英台在散會了後，也特別到現場甲國黨團握手致意。記者綜合報道。其實啦，大家呢上關心的是行政院的態度是啥物？行政院呢，尤其面對着立法院決議，要來邀請到總統賴清德進行着國情報告，愛依法來回應的時陣，行政院長來表態講，無可能要求總統佇一個違憲的這個機制內底去做任何總統的行為，無時間、無內容、嘛無行為的準則，就暫時處分出來進行無妥當。那另外一部分，立法院決議解除去到中國會當來組團的這個命令，那麼杜英台來呼籲，若要去中國啦做工課啦，還是旅遊，就愛細緻咯。那萬不利來發生着對話有療傷未夠的行為的時陣，嘛是因行政院來負責啊，唔是立法院來負責哦，所以愛三思而行。好，咱即馬用這1點鐘的時間，要有觀眾朋友來一個概念，到底這擺立法院安尼是效率真好嗎？品質又個如何？有量51個，這個品質是如何？老師先給咱一個概念，講老師你的評論呢？你感覺伊這是拼火底攏拼出來，但是品質好啊歹。因為咱這屆第14屆的立法院吼，伊的人講結構啦，吼3黨因的比例吼，甲頂一屆較無共款，吼，這屆是若總講講起來就是在野黨的人較濟一時啊。頂一屆13屆的時陣，毋是13屆的時陣是執政黨的，就是民進黨的委員較濟，所以若準講法案通過數量來看，
当然是顶一届较方便嘛，所以伊顶一届差不多一个会期，尤其是一个会期的上尾啊咧拼清仓啦，拼成绩咧，这清仓的时阵吼，拢差不多拢有10几个案吼。啊，这届呢14届第一会期吼，啊，因为三党拢无过半嘛，吼，啊，民众党甲国民党加起来拄啊好比民进党这差不多3、4席嘛，哦，我会记得差不多57、58。对，差不多52啦呢，差不多几席啦吼，所以这届呢两边咧拼，因为实力较接近哦，所以因咧拼来拼去，尤其这个会期大部分的时间拢咧拼迄个国会改革法案啦，吼。迄严格讲起来，到即阵嘛还袂结束。哦，头拄你讲着要邀请咱总统去做报告吼。总统讲小慢了，等大法官开水出来，然后你看，这个会期大部分的时间拢放伫这个。这重点。昨有小可要拼一个啦吼，到尾啊，正式通过我无几个案嘛。老师，你拍分数足数上的，你甲拍几分啊？若准讲就法案的通过数量来看是甲顶一届来比，有影是较歹，咱莫讲几分啦吼，比顶一届较歹。吼，但是你讲咱讲着讲有一寡较早无想要处理的一寡问题，有这种处理着。这届有想要处理，有想要处理。若论着品质咧，差不多。咱咧讲这个一摆啊，先来看讲这争议的法案哦。咧变会底内面除了这个邀请总统进行的国情报告之外，还佫有一个新住民基本法的立法，讲要设置着中央3级的这个行政机关来统筹规划。但是民进党的回应是讲，基本法的这个位置啊真悬呢，这个位阶真悬呐。但是却是用法律另有规定来排除基本法的适用啊！这个法哦，即法律名称有矛盾啊！哦，这听起来嘛是有部分的道理啊！这到底要安怎来如何？内面佫讲吼，新住民的家庭啊，服务中心要设置地方政府啊。但是我所知的真侪 NGO 团体，其实在真侪机构拢有这边那做统合实际这个要安怎使用吼？这嘛需要来讨论嘛吼解除赴中国来进团令，若别党团这个主张是真明确，但是吴思瑶啊，咱个干事长，伊讲旅游的障碍是来自中国，那应该要求中国去除障碍，毋是对着来政府来施压。我要请教着议员吼，恁虽然是台北市政府咧看这吼，其实有代志嘛是关系着，譬如讲。哇！这健保啊，点击对0.9吼，变做0.95吼，用这个国语文。你看这个通过这个法案的品质，恁感觉是如何？当然，这会期应该从这届的国会啦来讲，这会期为民众来看啦，因为咱定定在走地方的时阵，咱的市民就伫阮台北市啊中山大同区遮。每一个不管是伊是支持哪个啊是绿的，因拢是感觉讲，为什么咱的立法院会乱甲安尼？吼，咱的乱对国家敢有好处？吼，那为安尼相拍落，互国际看到讲台湾的立法院、台湾的国会哪会是安尼？大家是忧心的，大家会烦恼的，烦恼讲咱的国家哪会变安尼？所以我是感觉讲，你讲遮的立法院每一个委员拢足辛苦的，因为。大家每一个政党拢有家己想要去杀的法律，阁有一寡政策，我是感觉讲拢会使。毋过，咱应该是用咱民主的方法来讨论，一条一条，互咱全国的民众拢知影。当然，咱电视顶头看到的，就是讲就是进前咧讨论的，大家咧冤家，就是讲国会的扩权法这个部分。那后续包括讲这个花东快的这个部分。大家看到是安尼，毋过我嘛伫遮甲大家报告，就是除了咱看到的这较争议的这样子的一个法案的部分，其实咱嘛有通过民生的法案，
民生法案，包括讲什么中小企业发展啊、海洋保育修正法、啊，包含不动产估价师啊、工厂管理修法，其实林林总总还有很多什么电子签证、土地法啦、国民体育法修正，其实还是有很多。啊，不过咱的民众看无，因为迄无新闻都无报，所以我若讲去地方的时阵，其实因拢感觉讲国会哪拢是安尼的，在讨论这，啊拢无进步，啊拢在冤家相拍。吼，啊，毋过阮嘛会甲大家报告就讲，其实遮是你看到的，啊，有咧做工课啦。其实嘛有在做，吼，啊是民进党嘛有提出就这民生的法案，那只是说这个新闻上没有播。啊，毋过咱回到这个争议的法案上面来讲，你讲健保这个0.95这个部分，其实健保咱毋是讲啊，互大家啥物破病啊看，当然是破病啊看医生这个问题。啊，不过咱希望的是讲完整的健保制度，那让大家是预防，就是讲，若讲我这届看了后，我这届看了后，我可以预防你未来不要再生更大的疾病，然后再回过头来一直去看医生。其实我们都说国民的身体强壮，其实国力才会强。所以，咱希望讲在这个完善的健保制度之下，不要让健保破产，也不要成为民众的一个健保给付的一个负担。所以它会有一个循序渐进的一个制度。以外，那是你来做一个普通的民众，你看，这摆立法品质你会拍几分？你哪讲啊？隔壁一个学生，你甲拍分数，拍几分？无哪讲啦，哪讲我是一般的民众，因为我是民意代表，所以我会去看讲争议法案跟民生法案。啊，毋过我哪讲去地方的时阵，我看到的，大家刚刚讲这是一个不及格的，因为大家看到的是一些争议的法案，大家看到的是立法院在相拍，大家看到的是要改进啦吼。不是应该是讲大家应该都要关心，除了其实还有很多的方式可以了解。是。好，那只是在这个宣传或是在这个讲解上面，大家可能不了解，所以就整体全体来看起来，民众的感觉还是不及格的，因为整个国会上面好像就是乱七八糟，很乱。好，咱的国家无法都走在民主的前端，继续向民主的步伐去前进。我觉得这是咱伫地方上在听到的声音是安尼，所以我嘛希望讲咱的立法院每一党，包括讲咱委员嘛伫遮嘛，国民党的委员嘛伫遮，咱爱听到民众的声音，咱爱知影讲咱民众希望咱的国家是为什么走什么样的一个方向？大家的期望在哪边？我觉得这是民主国家人民赋予国会立委民意代表的权利，是要站在人民的立场、国家的立场啦。来，丁委员，其实你家己拍分数，拍几分？唔哪讲，我先讲这个定啦吼，唔哪讲百姓看真厌烦，我家己看嘛真鲜呐。实在讲，你家己就先，我讲你听来，你内面见假呢？你讲你家己就先。我是上会真的人，文的我会晓讲。你见假会先啊？唔是，我甲你报告，我甲各位观众朋友啊，各位报告吼，文的我嘛是会晓，讲我嘛是晓，拍我嘛是无输人嘛。但是我嘛感觉文武相传就对啦。我唔敢你讲，但是唔管文攻武斗，阮就袂输人对无？问题我感觉真。无啦，你先讲，你家己。但是我感觉真鲜真厌烦，因为我来立法院是要来讨论代志，要来告法案，啊帮百姓争取什么福利，什么权益，啊国家有什么重要代志，互阮这立法委员建议做113立法院好好讨论，来过一寡对国际民生有帮助的代志，唔是来就冤家相拍。啊，顺做你第后几工就袂歹，因为对迄个协调了讲哦，大家都袂使搁相拍。有协商了，大家也先啊，有签名讲袂使相拍的，袂使乱的，啊，路就开始变得开协商嘛，然后协商才就法案，啊，做你表决规工到下晡12点，半暝12点，啊，到半暝12点，所以这个会期总共各55个法案，其实成绩也是袂歹，啊，像做你安尼就真好嘛，用你啊表决赞成反对就你嘛，对不？啊，有意见来讲嘛，来表示嘛。啊，为什么有这代志？哎呦，啊，早知如此何必当初？是啊，你民进党啊，啊，当初国会改革就是大家讲起来就袂头疼啦。那就大家表决的话，伊命要大家乱的，伊莫乱，伊就要视线的话嘛，对不？因为你违宪啊，你违宪当然嘛爱去视线啊。你讲当然是这是咱的民主的制度嘛。议员，你小等，我好讲完。阮通过法律无符合这宪法。
你就去心情视线，对不？这 OK， 我无意见。啊，你当初唔爱摕乱嘛。第二，阵内政部来，我无讲完。内政部迄个内政委员会，你讲迄什么选拔法迄代志嘛吼。啊，即摆是7月15，迄个过嘛了，有一个你来遐爱等8月15，再过来讨论嘛吼，啊是来见嘛吼，来讨论来见。啊，迄个命要踮内政委会，你要等要见的，共人所案内底弄出来，对不？你若是安尼照你做，阵做你顶你安尼做。真好势嘛，大家来辩论嘛，大家来讨论嘛。会个袂个，你若感觉个拢个无符合宪法。对啊，你互我读一下物件，你听一下吼。好。这青鸟行动吼。对嘛，迄青鸟行动毋是嘛？青鸟行动内面的一个主要的人物叫赖中强啦吼。伊讲啊，这摆啊，9个法案内面4类啦，一种就是民主倒退的法案啦。第2类咧。重大负面的冲击的法案啦，第3类是重大制度的变革，社会讨论不足。第4类就立法的技术太差，定了只会天下大乱，无法度执行的啦。譬如讲《政教法》第14条修正草案，中国民进党提案修改着《证券交易法》第14条。增加着扩大鼓励上市公司为着员工加薪上市上贵，公司年度盈余应该提拨一定比例作为员工加薪。如果公司提拨这个税后的盈余为员工加薪的比例超过1%，超过部分抵扣当年盈利所得的额度，当提高至1%。150%，对，所以这个代志有讨论嘛，对不？我唔是讲伊讲的是对的哦。哦，这真侪头家人的跳起来哦。我有参加讨论，这是迄个丁刚会馆调研的讨论嘛。调研经管会也对，财政部对，都大家现场讨论讲，啊要怎过？那感觉讲这无适合，安尼要走，拢事件伤多要走，后来财政部伫现场都提出一个方案，都现场写讲啊，咱过走之后就交迄方案通过。所以提出来，国民党提出法案是表示一个态度，讲咱都是爱鼓励，大家即摆薪水无够悬，那中小企业前几工增加了。我唔是咧批评国民党，我的意思是讲，国民党难道提出来这个物件的时阵，会袂去惊讲，这个头家人看落，要提关这是好代志啊！甲百姓加薪水加，你趁钱。好啦，安尼就是看法无共款的意思。你趁钱，员工借着本。是好代志啊，但是本间趁钱吗？本间我看到报纸，咪报纸是讲减少啦、抵少啦，要鼓励你去分，唔是叫你分175，是讲你分了，你再用去抵税金，抵175，种为了鼓励你去用被，交个头家趁钱家己落倒啦，这就对吧？可受公平啦，这不要紧。有真侪头家趁钱家己收入落倒啊，我即摆讲你趁钱，你爱分互你替你拍拼的员工，啊，但是为了因为真侪头家也无一定要安尼做，我想真侪头家人哦，我想真侪头家人咧。记这个。后来有修改了，有改了。财政部嘛是赞成啊，是用迄比例互因去定安尼啊，对啊，嘛是赞成啊。好，来，明宏，你安怎看讲这一摆吼，先通来看讲，这个立法案，咱先莫讲什么国会改革啊，其他的物件咧。其他物件我嘛是感觉无厘头啊，就是其实是安尼啦，我感觉国会是选来制衡行政权。伊唔是代替行政权来做行政的，可是这届法案很多都是代替行政权来决定。譬如说，你新住民基本法里面，你设置一个中央3级机关，这个是我告诉你，台湾人就偷呀什么扩建组织啊，纯黑一当纯数位部发这个设立的时候，大家很讨厌啊。然后大家都要简化组织，可是我们的行政的组织已经越来越大了，既然越简就越多嘛。然后这个本来要不要设计这样的一个机关系，完全是行政权你决定嘛，你执行呢。但是立法院有强迫过一个法以后，你要设立一个机关，这种就很奇怪。然后再来就是说，你这个组团的部分哈，组团部分这要不要这个？因为你放宽之后。要执行的也是行政院呐。我最近有个朋友的小孩，他只不过去上海去做黑交换学生，回来的时阵就去机场关1点钟。好，那这种危险，到时候如果出事的话，立法院可不可以负责？
那很多都是行政权自己。过去的立法院是这样，行政权提案，然后呢，立法院审议，我过或是不过。我如果讨厌你这个行政的法案，这个法案我立法院无认同，我就卖回过就好啊。这不是啊，这今年的立法院就是自为提案。我感觉行政院爱做啥物，我就提一个案给行政院做。我管你行政院会当做啊，袂当做，就像这什么这个刚才你讲的那个14条一样。我不管你头家会当做啊，袂当做，我就通过，好你走安尼。所以说我感觉这个东西就是有点这种立法跟行政上面有点颠倒。我们还没有讲到那个所谓的国会的这个法案的问题，就光后面通过这个东西，你就会强迫，譬如说还有很多决议附决议什么东西。其实我讲坦白啦，你安尼从敢有办法？你行政院用拖字诀。中央升级机关，你当时被设立，跟无效嘛。这个东西就是你行政权本来你就爱尊重行政权，国会只是负有监督跟预算权，它没有行政权。所以说，就像行政权没有质询权，所以没有反质询这回事。来，我先和你啊，我帮你做一条，先和你讲。我真惊讶，咱这名嘴这这么重要人物，竟然有这落伍的想法。什么时代啊？来，我跟你讲，各位报，民意代表来自各方各民、各行各业，吼，对百姓对讲真基层到真高层拢计有，吼，各行各业。所以伊收的资讯是各方各民各民的，就是你有真侪朋友，知影真侪代志。行政机关通常是伫咧公务机关内底，通常是较保守的，这大家应该无意见，对不？所以行政机关若无真进步的想法时，咱对百姓来听真进步的想法，比如说我这边财经委员会，对金融一寡最金融产业，因若有啥物较进步的想法，咱主动提出来，甲甲行政机关提一寡人外国新加坡有啥物进步的法律，咱甲学习起来，学入起来，写一寡进步法，互行政机关讨论，当讲啊，恁会做袂做无？这是甲国家带领国家进步的方法。要他有讲哦，咱就等伊来送文件来互我审，阮这是进步的做法啦。真实的是安尼啊，对。伊讲什么新住民，什么讲什么几个机关，这都是拄啊考虑，无考虑啥？你有想过原住民有基本法，客委会有基本法，对无？文化有基本法，教育有基本法，客委会、客教委员会有无？无上咨询拢计有基本法，对无？所以能够。委员，若是这个新住民的这个基本法，是啊，敢有可能先去考量讲，咱国的这移民法，吼，来做一个统筹的规划，甲这个范围，甲这个视野。移民是这个定嘛，吼，咱是用引入起来一个人，不管你是原住民啊，你新住民啊，你客家，你什么各个无相的这款族群来讲。对不？那么定一个方案，有定一寡法律去遵守。哦，那么政府要怎照顾一个人，因的管理是啥物好？所以要他有讲迄款落话，看讲啊，行政官想话对咱民意机关帮你想着，佮帮你写出来了。你竟然讲哦，你这太弱我唔知有这世间有这个事情。这是法律，太弱我啊！这是法律，太弱我啊！这是法律跟宪法的规定，各会有各会。我刚才都没有讲，我这是老不老问题，无你就修宪改成内阁制嘛，您国会议员可以改成。间隔员，那你们就有行政权呢。来，两位兄弟，来，所以这样来公清点。法跟法律的有行政权跟国会权。OK， 来，你做公清点。柯老师，我唔敢讲做公清啦，吼。啊，就是讲，咱因为即摆咧讨论代志，基本上跟阮政治学的基本理论有关。好，所以我们就请你做公清。那这边讲，咱若准是国际的国家，吼。安尼讲起来就是陈委员讲啊，较对啊，因为基本上伫咧国际的国家，行政机关是国会的执行机关，决策伫对个决策伫国会，哦，这所以叫做内阁制嘛。啊，你来正港的内阁制就英国的啦，哦，英国一款的内阁制，因的阁员。我叫你行东往西，你就爱因的阁员赶快嘛是国会议员。对啦，因为哦，伊本身就是用咱的这制度来讲，伊本身就是立法委员哦，伊是立法委员去兼国防部长、外交部长，还是财政部的部长，哦，所以基本上因是有立法权，同时伊有行政权。
啊，你立法咧做决策的时阵，吼，伊是参加你咧做决策的，啊，所以讲，我简单讲啊，愈讲愈会吼，我惊讲咱观众朋友听无，吼，基本上就是伫国际的国家，国会咧做决定，行政机关是伊的执行机构，伊是伊的执行执行尔，总统制就较无共款啦，啊，总统制就你国会嘛会使决策。啊！你决策了啊，你交互我行政机关就是总统咧负责这边吼，我无一定会做，我无一定会做。我会搁甲你送否决，甲你送等，叫你复议。哦，啊，你复议来，搁甲我摕倒，迄我就无法度，我就爱照国会，因为国会至上嘛，你嘛是爱照人落来做。所以讲，基本上啊，伫民主国家，议会是上大的。哦，所以较早我咧台北市政府咧做行政官员的时阵，阮到议会嘛，严议员迄阵咧做议员，我看到伊官啊，我是伊的老师呢，但是我看到伊，你嘛是叫老师。对，我看到伊我乖的咧，因为安尼，这毋是讲我比伊较老，啊，伊比我少年，哈，毋是这个问题，就是行政权甲立法权的关系。是啊，你行政权较大，你嘛是爱听。议会的决定，但是呢，议会你袂使甲行政机关讲你爱安怎做，哦，这条你爱安怎做，我互你的预算吼，你要安怎用，这袂使。尤其咱伫咱的大法官会解说419号内底，虽然讲419号伊内底伊咧讲的是总统甲副总统甲行政院院长，但是伊内底有一句话真重要，哦，419解说文内底，伊讲行政你议会机关，你会使决定，你会使决策，但是你袂使甲行政机关讲你爱安怎做，这袂使。哦，因为你超过，违宪啊！是无啦，你超过，你都无老师咧讲，咱小可来听者。我听清楚，我听都清楚。所以讲，咱即马是咱讲半总统制，所以讲咱可能到即阵为止吼，咱过去的咧行宪的过程内底，咱的习惯是行政机关较大。我讲实在，大家都爱听行政机关，尤其是较早咱讲什么集权啊、威权是，议会讲啊，参考就好吼，伊无咧甲你插的吼。但是咱即马民主化吼，基本上嘛爱尊重议会的意见啦，吼，若准讲两边发冲突的时阵啊，或者若准有即款的情形，民意本身嘛是真重要啊。另外，尤其是重要的飞出来，所以咯，所以讲咱迄讲总统讲青鸟会飞出来啊，迄鸟啊若准飞出来，迄就毋是好代志。咱讲实在话，因为民主国家吼，咱基本上就是鸟啊要甲关起来，要无伊会出来会相拍。哦，所以讲袂使凊彩互鸟仔飞出来啊！但是，总统若准讲到讲，你爱听哦，迄大法官若准做了解说，你爱听，你无听，青鸟会飞出来哦。这讲起来就较无好啦，因为基本上安尼政治秩序会乱掉。好，这你小等咧，吼，你小等，互你小准备就好，议员小讲一下。基本的观念这都老师讲的无对啊，所以阮会使做决定啊。小等，我先和议员，老师学生先讲来。要才袂使。当然，因为会使主动决定。因为大家拢讲，咱民主国家有总统制嘛，有内阁制，两个啊，这是完全不一样的一个制度。那但是咱台湾就是大家拢讲是一个要学，啊，毋过学一半，学到拢四不像，但是双手掌制，总统那个美国总统制有3权分立，阮讲5权分立，这是宪法内底，这是孙中山所制定的独创的5权宪法，所以这变成讲你5权分立的时阵，大家各有职权，互相监督，然后但是是互相尊重。哦，那所以你看我伫咧议会的时阵，议员会当审议算，议员会当抬议算，啊，毋过议员袂使增加预算，咱是袂使增加预算。啊，搁有就是讲，咱伫咧写一寡讲啊，我的自治条例，我想要讲啊，你即摆自治条例可能过时啊，咱刚讲咱爱修，咱爱改，咱提案出去的时阵，
哪讲咱的这个自治条例对顶头的法律是违法的，或是已经逾越了上位法规的时候，迄就无效。啊，当然民主国家最上位，不管哪一个民主国家，伊拢上顶头拢有上大的，就是宪法。每一个国家，所以宪法是至高的。所以你不管下面制定的，你只要违背了最初的宪法的时候，这都无效。这是民主国家的制定，这本来的。好，那。台湾的五权分立，你讲啊，立法有立法权，我们有质询的权利。那但是当你质询权利也超越了行政权，超越了司法权，啊，这个五权分立被送啥？啊，这个宪法就是制定在那边。所以这个青鸟行动，为什么青鸟大概飞出来的原因就是讲，阮互立法院人民选出来，互立法院代表人民去制定宪法，为人民。带领国家一起往前走的这个方向是人民给予的权利。那现在立法院把这立委的权力已经无限上纲到一个这么大的，大家会觉得大家刚刚讲，阮爱的立法院不是安尼，阮当初要选的立法院不是安尼，所以遮济青鸟飞出来的时阵，就是爱甲立法院的内底委员讲，恁安尼做是袂使，人民是。要把权力，要告诉你，人民才是最大。民主国家上大的是啥人？不是总统，不是立法院，嘛不是行政院，是人民。所以人民出来是要告诉你们，告诉大家。这本来就是啊。对，那但是立法委员他不可以把权力上，这是大家的争议点嘛？大家争议点，让我五权分立，我们有司法，我们有考试院、监察院，你们要把所有的权利变成我都可以做。这五权要，要不然我觉得哪公委员刚刚讲啊，袂使加监察院要废，考试院要废，什么都要废，只剩3权，我们也同意修宪，就修宪，按照民主程序修宪。好来，我伫批评的这代，甲伊伫讲的这代，不是同款的代。我伊是讲立法院袂使主动去立什么法，袂使去有什么，因为行政机关带使做代，唔对，这是落伍的观念。阮会使主动去立法，去做什么创新的什么想法，拢个会使。但阮你出来了，阮也是互行政院，伊若敢讲无透动，伊会使复议嘛？你宪法有规定的嘛？伊复议啊，阮就决定。啊，无伊也袂过，迄是民主时代，民主是多数啊。你袂使讲是点个个点个袂个，这个不是重点。民进党的个还是国民党，不是咱伫考虑。不是咱伫考虑的重点嘛？法律就是安尼，我定出来了，不管是民进党点啊多数。同意不同意？品质是另外一回事啦。这是另外一种，对，本来就是安尼嘛。品质足重要。这来讲代志讲，咱先讲，我会使安尼，立法院会使安尼做，会使。你做出来了，你个行政院讲无透动，你复议，复议若无过，无你就接受，无你就什么倒戈，无下台什么，这种个宪法都有规定的。所以第一，咱的问题是。立法机关的立法院会使做，会使。种一句就欢喜做甘愿收啦。对对，会使安尼做。你做了有符合宪法无？这是第二个。老师来拍文书，人民嘛拍文书。第二个问题嘛，第二个问题讲比如有一寡机关袂欢喜要申请释宪，这嘛是会管理会使。啊，但伊即摆咱各区的例内底，始终立大法官的例内底，一四个，若要讲啊释宪，4个机关内底拄好有个机关符合，就是民进党的迄立法院党团，剩个机关是无符合，因为。依照已经有始终立大法官来司法院长也咧，就是要实质行使权利才可以去申请释宪，这是伊家己定下门槛，这是法律伊例子啦，咧啦，伊定伫向嘛。啊无，但这个是另外一门，你家己讨论。这物件，所以3个机关照讲是啦，照始终立的门槛是袂使申请释宪，但民进党会使申请释宪，这是无问题的，因为立法院党团嘛，伊会使。但干那国家照以前的咧，国民党嘛捌申请释宪啊，前瞻条例嘛捌申请过啊。有啊。因为吼，现在民航要有代志要先走，所以一句话就是讲，伊头你讲，你看敢袂使定，这是拢个错误的观念。本来都会使定进步，但是你若感觉讲无透动，你行政机关你提出复议，这是你的管理嘛。来，听我讲吼，完全照目前宪政体制跟法律规则走啦。所以你立法院当然可以提法律案，但是一定要行政院停并案。我照立法院照错误，这都错误观念。啊，我今天讲你错误观念，因为阮伫审法案时，定定爱行政院。先讲完。因为伊用院版对不？错，
院版也无提出来，我嘛使调。还是我讲完院版，我找李慧英招在过，一定爱有院版。唔对，这就错误法律观念。较早拢咧是爱有院版，院版若唔提出来，你就袂做嘛？唔对，院版是阮尊重，阮尊重伊。你不来执行。你小等吼，那先我讲完。你不来被执行，来先我讲完。小等老师也来做公平嘛。我绝对无错我观念，我政治学硕士，我法律也修20个学分，行政学我跟你一样。你小等，你小等离开的时候，你好好谈我讲，我嘛有伊讲讲。我离开的时候，你后摆个，你后不要讲。这我甲你保证。你小等，咱可以讲完。为什么安呢？就是讲，因为李焕英有选区，伊可能有肉统法案。那所以说，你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如果你没有办法统合的时阵，当然要有行政体系来做一个统合的嘛。那你现在行政，我跟你不要看不起那么多的行政体系，否则你们一天到晚要跟人家。不是，好了，我快结束了，我你。只是刚好你选总统也会选假嘛，观念错误了。选总统就是要有行政院有行政权嘛。那你这个法案，它通常要统合很多的部会一起去做，这样的法案才是一个完整，还有行政院可以执行的法案。但是你立法院就是东厅西厅啊，我这个选区需要什么，那个选区需要什么，然后或者是我跟某个利益团体比较接近，或是跟哪个利益团体比较接近，然后凑出来一个法律案。这样子，你这个行政院，但难免会有自然难行。我就是公安的艺术，对吧？你要改成内阁制，你就是行政官员兼国会议员，你可以这样做，因为你可以制定法案。但是在这种我们倾向于总统制的这种国家里面，因为行政权有行政权，立法权就是立法权，监察院有监察院的权利，国会权是什么？国会权通常我们过去招李焕英的时阵。如果立法院想要有一个法案，他一定会去游说就游说行政院去提一个法案，或是说我自己提个法案以后，要求行政院提一个并案起来并来审，没有像这样子，就说我立法院大拉就推着我被矮李焕英，然后呢，我叫你让他走，你就按那走，到时候走的时候做不出来，你像迄开放制，你等人去用掠去的时阵，你是李焕英要派人去救，还是行政院要派人去救咧？所以我感觉就是讲，我感觉这个你不要跟我讲说什么，这个什么新的观念就可以执行或者怎样？你在街上犯罪，然后罪犯跟你说。我这个是新的概念哦，我是新的观念，你们这些人都是落伍的。我跟你讲，维持整个社会的运作就是基本的法律跟宪政体制。如果你们要改变法律跟宪政体制，要做新的东西，你们就去改变宪法跟法律跟运作规则嘛。在现行的运作规则是大家的共识，大家的共识，大家有这个共识再用行下去。然后你要说我是新的什么说你们是落伍的。我不建议你说我落伍，反正我也不是落伍的。然后你就说我是落伍的，然后呢怎么这样？我觉得这样不是在讨论一个法案的问题了。OK， 好，有定位啊。咱的老师说讲这错误。你晓得？害背景啊！没问题，这老师第老师第你晓得？来，老师你请。我咧向两个讨论的过程中，有一个争执哈，有争执的地方就一点嘛，就是行政机关。是不是一定要向立法院提立法院可能有的案的对案？其实不一定。答案是不一定，但是大部分行政机关会提。大部分，绝大部分会提。但是这是基于的行政伦理。对，因为咱咧讲吼，咱的制度内底哈，行政机关会使对立法机关提案。这是咱宪法规定的，立法机关本身当然嘛是会使提案，立法委员个人嘛是会使提案，所以讲提案可能有真多，到尾啊性质差不多的，内容差不多的，会使合并来讨论，我头拄来讲，一般的情形之下，较早的时阵差不多拢是。行政机关咧提案啦，立法机关大部分都未提案，上济就是党团，提一个案得过，那通过大部分拢叫行政机关的案
就去通过，大部分拢是安尼。啊，即摆民主化了啊吼，因为大部分的立法委员一定爱求表现嘛，因为因拢有选区的压力嘛，因为在座2个民意代表，因每4年就要选一个，每4年选一个，迄毋是讲生笑，迄选举足忝的，所以因普通就爱对民间的因的民意的意见要求，因一定会在意，所以因伫立法院内底会提案。但是因的提案，若准讲行政机关做袂到，行政机关伊一定会提对案。哦，啊，因伫咧审查的过程当中，伊嘛是会走来，甲立法委员讲拜托委员，遮小娘者，你莫安尼讲啦，你莫安尼写，你安尼写咧到底，阮无法度做，还是阮做袂到，还是讲阮即马无钱通去做，吼，咱即马搁过还要20年后，咱才来讲，吼，迄真侪会安尼，所以讲到尾啊，会使安尼讲，通过的法案，即马通过的法案，大部分拢是行政机关甲民意机关协调过，大部分是安尼。若准讲两边的意见，若准讲超袂离，迄到尾真可能就是往后延，后会期还是后会期才讲。昨我看就足侪案拢是安尼啦嘛。财政收支换法嘛，阮即摆有提出诚侪版本，诚侪立法委员提出来啊，几10个版本啦。即摆行政院毋提出来，所以阮前2礼拜在3礼拜在，阮就决议讲，3个月来你财政部你提出一个对案，你一定要提出来。阮互你时间，你若毋提，阮无可能就得等你啊。你就直要拖，无人行政官后摆无要做啥物代志，伊就你拖嘛，讲我都毋提，所以这观念是错。我要讲是袂使有错误，袂使有背是错误的观念。就阮提出来了，阮去信了。过去了，因会做袂做，因若无法做，因会使提出复议嘛。这是宪法规定。啊，那这个新住民基本法的立法的，本来就是说，立法机关的管理都是伫立法。阮提出来法律，将人用大家感觉无好，啊，在这社会会使公平啊。咱这立法，我会要问的时阵，像老师他讲，但是咧立法过程当中，敢有先去问这个移民署讲？因这当然是有，无要今日送到委员会送到，当然伫司法过程中，伫委员会内底，各个机关有相关的机关，移民署啊来进步啊，这基本法是新的哦。是啊，所以当然司法无恁家己收的啦。但是行政部门一定要来，一定要来啊。无对案是因的代志嘛。我是举例，迄是因家己评断，咱是无办法啦。你晓无？但是因司法一定爱来参加的啦。伊会使提案，嘛会使通过。但是通过了后，若准讲行政机关讲，这我无法度接受，啊，你就要退回来复议嘛。复议就准但是复议了后，若准立法机关有原坚持伊原来意见，一定要接受的。这是咱宪法规定的。我想要听看卖台北市议会，敢有过去有这种例讲，无喏，我这一定爱甲创，你无甲创，我就要甲你安怎？无就是恁无要家己提出来，恁的对案，我就是先甲你通过，敢有安尼？应该是讲议会，咱在提案的物件，同大部分啦是民生议题啦。那有的时阵咱会提案讲，你要修正一些，包括讲自治条例里面的第几条。好，那当我们要修正，我讲不符合时宜，应该要怎么样的时候，咱家己会当提一个，市政府也提一个版本转来。来上到咱法规委员会里面，2个版本一起用，2个版本咱对照一下，看一下说哪个条例哪个比较好，然后伫咧委员会讨论啦，还两个版本都会全部一起送进来，所以应该是说行政机关它可以自己提。第二，清楚，我们最近也审了一个叫做这个永续发展的一个自治条例，好，那我们的环保局提了出来之后，他首先会先送到中央机关去，因为惊讲咱的自治条例会抵触到法律的规范，所以这个上等来了就讲因为有抵触，他哪几条抵触全部删掉，因为抵触了，所以不符合，所以删掉。删掉之后，剩下的再送进来我们市议会这个就是市政府提的版本。像进前我嘛有提供光害自治条例，这是议员提的，咱提出来。市政府它也会送了另外一个版本进来，2个一起对照，然后2个并案来审查，那在法规会审查，最后才做1读、2读、3读，再做一个通过。这是咱的地方政府在处理自治条例上面的一个流程跟方式啦。所以，大家可不可以提？可以，议员可以提，民意代表可以提，行政机关也可以提。好，那但是最重要的，其实那回归到一个原点，就是
不可以抵触逾越上位的法规，这个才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。因为哪公，那李焕英制定了一个法律出来之后，结果窒碍难行，还是公造成人民的困扰跟负担的时候，这个法一出来是全国上下大家都要共同来遵守的一个法规呢，这是影响到每个人的生活，包含供他们的生活大大小小的事情。所以立功这重不重要？重要，要不要讨论？要不要让人民知道？要。那但是基盖李焕英就是很多东西是没有讨论，包含立功我们的国会扩权法，知道你那国会扩权法里面那个版本，第一个这么多，委员会有没有讨论？没有。第二个有讨论，什么时候把最高机密的那个版本送进来？还是修正动议，不是版本。没有讨论就要把修正的东西都要放进去嘛？那请问一下，你在前一天，你当天知道你们修正的版本是什么吗？没有人知道那个版本是什么嘛？所以这样子的一个流程程序上的不正义，我觉得这才是人民会担心的地方。我们给予立法委员这么大一个权利，这样是对的吗？宪法在那边，我们才会说那申请释宪，因为很多的东西是超越了宪法、逾越了宪法，所以才要申请释宪嘛。好来，申请释宪无问题嘛？我是讲申请是管理本来是无问题嘛。所以，但是这中央是有讨论2届公听会，啊个委员会内底也讨论几下届。委员会内面当然有啊，要才无讨论几下届，讨论几下届。有问题的时阵，因两个即马讲的无啥物共款。委员讲的是以法律版本。本身在讨论，伊迄边也有讨论，但是内面细节讲的是讲到尾通过的时阵，应用临时动议嘛，不是用修正动议，但是因为修正动议是伫另外长期以来伫修法拢个定，像昨天各讲的法律嘛是，后来看不，搁再修正动议，再修正动议。但是修正动议是归来对，比如说这条来对归。大院的时阵修正动议应该是对着这个。针对着什么？不是，迄个本来的文字。本来都是拢个会使对本来文字修正，本来就写晒啊。会动到实质。这是正正常的，本来都会使修正动议，再修正动议，像国民党提修正动议，民众搁提再修正动议，这正正常常发生的代志嘛。至于，但是逐条的修正动议，无逐条，这个另外通过在国会改革法内底，包括内底有1/3是民进党的意见，民进党的提案，教育的提案过的呀。不是讲全部照国民党的提案过呀，因为我刚应该文的意思差不多，教育的意思都有啊，1/3的条例是安尼啊，40几条哦。到尾社会有一寡批评的，尤其是民进党的支持者，因不满意是讲你到尾啊的迄个修正动议案吼，伊的内容无互外界知影。上尾啊，有一点点像偷袭啦。就是你的最高机密那一个版本，就是讲我真客气哦。但是像昨天你修的话，真多嘛是，单就你弄修正，大家开会拢是安尼修正动议啦。就立法，那个做立法的程序来讲是合法啦，但是就合理性来讲是有一点。不合理啦，有争议。但是法律是看有法律一个争议的法律，你用这样子的方式，这样人民可以相信吗？什么争议，但重要是讲过了行政，好啦，不要紧，不管你用什么名称嘛、名称啦吼，你都是反正去做对不？做了行政机关，你又去做了，敢无透动作？种一句就欢喜做甘愿收啦。本来是安尼，所以我看你为什么一定爱讲迄观念是错误？像我问话对要修什么财政收支方法嘛？行政院若无从那摆讲另外。市政府好啦，民进党也提一下，市政府若伊唔提一对案，你敢会使免信的吗？你嘛是新律的啊，你何必管市政府？这是你的管理嘛。有啊，因为还佫一个议题，我要先请教何老师来讲，就是咱这主决议有拘束力无？这就是这个法定预算的附加条件或者是期限值，将其所定。但该条件或者是期限为法律所不许者，不在此限。立法院就预算案所为之附带决议，应由各界机关单位参照法令办理。这主决议到底有拘束力无？这边讲，这就是立法机关甲行政机关长期以来咧相近的这点吼。对啊。我即块简单讲一下吼，主决议甲附带决议拢是伫咧咱审议审的时阵，议会民意机关不管是中央的立法院，还是阮地方的议会，因咧通过议审的时阵，议员还是委员，定拢会甲你加一条件伫内底。附带条件。
附带条件就是附带决议，啊，主条件就是主要算是主决议，伊是甲法案本身的迄个预算啊，白到底拢白到底的，所以伊是有法律的效力的，吼，啊，大部分拢是程序性，就是讲啊，这条钱你若准备动用的时阵，你爱符合什么条件？1、2、3，啊，无就是讲你规档爱甲我开好了，拢共款，嘿，拢附带伫内底，哦，你符合这个条件，你才会使用这个钱，哦，这阮叫做主决议，所以主决议是视为法案的本身，伊是有法律要件，啊，但是附带条件有的拢是搁写建议的，伊不一定搁还是写附带建议，就给你写建议事项。哦，迄就是讲，我讲互你听的，我表态者，你嘛听者，你要，你甲我小拜托，啊，你咧做的时阵，你要听无听，是恁兜的代志，啊，迄就叫做附带决议，所以附带决议一般来讲没有法律效力，啊，但是主决议有这个效力，但是呢，可能有一寡个别的法案哈，可能有个别的机关会提出异议，对他算是主决议。但是伊，嘛是讲我举手，你这安尼袂，不，你这可能我影是做我做袂到。哦，你要安怎处理呢？对绑记无。你这要安怎处理呢？你得一样送到法官会议去做法律解释。哦，要不它还是有效的，因为它是主决议，它是附在预算案的决议案。咱这组嘛，通过不少的主决议。对，叫花东块哈，花东块好像电报的点子啦，啊个进团令的开放啊。但是这是。理论上是安尼讲，拢个无毋对啊。问题是伊的拘束力要怎有发挥嘛？对不？应该用政治现实来讲，政治的现实来讲，假使伊今你毋做，你会对伊做啥物代志？你听无？法律是明文规定讲，你若是规定爱怎有开钱，怎有，你若无做，可能有一寡法律的处罚的要件嘛。问题是主管做落了，你若无做，有啥物处罚的要件？有没有实质的拘束力？看你有啥物处罚的方法无？我跟你签的合约讲哦，我要惊你互你走，我你明日互我走，啊，底下无啥物讲，无啥物法则，啊，你唔遵守，我嘛无你的办法。是。你了解？所以是看实际上有啥物，你内底有啥物规定讲有法，比如讲你若无做。所以委员。所以。那是叫恁这个今年开始要个彻底执行。恁是不是爱来修法讲？我这主决议一定爱甲彻底执行。所以本来就以健保迄来讲啦吼，0.95到1嘛，本来阮是要修咱法律内底，写伫内面，写伫法律，这就一定爱执行嘛，对不？后来甲民众都沟通，民众就嘛，嘛，阮就讲为什么嘛？即马都医护血汗是真。医护是真血汗的啦吼，啊，百姓无变成因为找无护理人员啦。你若是钱拢给，你个讲百姓讲哦，我头拄仔百姓在甲讲啊，你要叫人食顶级的500米，啊，你不要叫主要付洋葱面的钱和医疗有点值，付迄啲俗的点值。哎，这条区台湾部长又是讲，我跟你讲，区部长甲林次长林正，当初本身伫做立委时，因提案是1.1。1.1，因家己提然后伊做部，伊做。无啦，即摆咧换价啦。对啊，所以当初有啦，人伊有讲，阮来修。所以本来是要修法的，修法都有真强制的效果。你若唔做，政府的那个公务人员无依法行政，你是有代志的，对不？所以要依法行政，你都袂使讲你要做唔做。但是后来等好啊无啦，就是讲好啦，无搁互你一个时间嘛，因为要有沟通嘛。啊，拢啊修入去啊，怎好？因为大家还是有沟通，所以迄个修的时阵。本来就咱规成主决议、主决议，就讲写讲你在114年6月3载前爱做到，伊也甲阮答应讲伊会做到，吼，伊也答应讲伊会做，伊若做袂到，阮若以法律来讲，法律是无办法改正。无拘束力。对，无，其实这是要有拘束，但无办法改正嘛，所以就变成这样，你欺骗立法院嘛，你当现场讲藐视国会。哪里啊？判刑，你无照你讲，你无信用，你无政治信用，你无政治信用，后摆审理上就换阮来出手啊，就是安尼啊，都有一个理由嘛，对不？你总是袂使安尼做嘛，无阮要无代志，甲你凊彩抬嘛，无有道理。安尼好沟通应该嘛是有可能。是啊，所以有啊，就伊即摆有答应讲伊要做啊，伊就有答应种。安尼以后咱就莫安尼哦，定安尼。无，阮嘛希望咧，拢个民众拢要相拍，阮嘛无想要相，阮即摆人多，阮毋免唔夹手咧。当然，同样是少的要相拍，这条。都是在拍。是干嘛呢？当然是少相相拍因为夹手赢人，命要相拍，夹手都赢都相拍。来，上尾3分钟来，杨议员。
其实应该是讲主决议这个决议这个部分这个词啦，因为在大法官的第419号解释认为，只要他就认为立法院法定外的决议也不能超过宪法，也不能超过你原本法律你那一条所制定的规范，然后你也不能另外说啊，我可能是花东块，然后我的附带决议说啊，那个西部也来一条，它是不行的，它要围绕着你原本你制定或者你原本提案的来对，然后宪法也不能逾越。然后在这个宪法大法官解释说，那如果逾越这个宪法一样就不受拘束力。那在法律上的拘束力，他解释是说，此种决议究竟发生何种拘束力有疑问，他是有疑问，所以大法官会议解释认为，他觉得决议这件事情是一个建议的性质，是建议的性质，建议啦。啊，我像咱在议会的时阵。我嘛是在议程的顶头，我们有时候下了这个，我们想要让它执行，不过我许备说啊，我要附带一个决议，我附带决议，但它的效力就比较低，它就是那个起进户也刚刚说啊，我要做，然后我参考，但是如果说我们下的是但书，我下的但书它力道不一样，但书就是它必须先执行完我们所下的这个但书，才可以去动用这笔预算，那是不一样的。不过那嘛希望讲就是这个主决议，那当然他也不可以说超过我的预算，我要求。